是也有看大结局。我因为我跟你讲哦，我是知道结局的，所以我看就需要蛮认真的，对，因为不然会心情很不好。对，但我现在留着最后两集还没看，今天晚上就会看。很好哭，我知道，看剧怎么哭了。而且今天 Christine 今天穿的也是非常漂亮，谢谢。头发也比较不一样哦。对，其实他之前说有人说很像衣服人，是不是？我在跟玉婷姐定妆的时候，我们两个就有发现这件事情，但是我们乐此不疲，我们就是希望他的角色能够有一点很不一样的造型变化，尤其在发型上面。所以真的有完成这件事情，我觉得还蛮开心的。所以那时候就知道很像衣服了。就是我们那时候在试妆的时候，主要整体的服装是以灰、白跟黑作为它的基调嘛。所以弄到最后，我跟玉婷姐都还蛮满意那个发型的。那因为它有时间线上的变化，所以其实我那时候是还蛮希望它就一直是短发，但还是想要让观众理解它时间点不一样，所以有另外的一个发型的造型。对，那有说到身边朋友给看完的给的回馈？身边朋友的回馈大部分都是就是戏很好看，然后男女主角双女主也很好，然后男生们也演得很好，然后还有旁边的所有的就是像我们这样子的配角的搭配其实也都还不错，所以就觉得很开心这部戏能够这样子得到大家的关注。自己有看大结局？因为我跟你讲哦，我是知道结局的，所以我看就需要蛮认真的，因为不然会心情很不好。对，但我现在留着最后两集还没看，今天晚上就会看。很好哭，我知道，看剧怎么哭了。对。有哎、欸，我有在发落哎、欸。觉得他表现，我觉得他表现很好，因为比我想象中更好。因为我们那时候去影后的那个杀青酒的时候，他就有小露两手这样，所以我就觉得说，哎、欸，没有想到他是这一路的。那他后来去参加了那个乘风破浪，对对对，我当然就是一定要看啊。那自己未来有可能想说要尝试这个，像他一样。我觉得我体力太差，就是有时候拍片的时间比较久一点，或者是多一点劳动性的那种动作或行为，我就已经会累了。所以我觉得要当姐姐要有一个很好的体力，还要多项的才艺。那我的才艺其实说来并不多，所以我就先在第一关的地方就自我放弃。